高大青灯时的鸟家。第四届星星艺术季为爱转动，10月15日起于华山文创园区展出，期盼透过画作、短片、表演以及许愿墙等形式，让大众得以借自闭症患者的角度观看世界。希望共好发展协会从绘画、音乐、舞蹈延伸，为自闭症患者打造适性课程，也举办艺术季为他们提供专属的舞台。因为我们的孩子80%跟90%，他其实没有口语跟无口语的孩子。然后我想在说，哎，用什么样的方式把他的想法，用画画的方式宣泄出来，他至少要有个出口。那既然画了之后，我们就开始办画展，他知道等一下会有很多人来看他的画作，他就会很开心。本次展览主视觉也是由协会自闭症孩童设计，画作上的恐龙各自捂着眼睛、嘴巴和耳朵，象征自闭症孩童有别于平常人的感官体验。协会也一次设计天使视角同理短片，希望民众给予自闭症患者包容及鼓励，取代害怕或生气等负面情绪。不管是一般人，就是或是像我们这些孩子有自闭症或是学习障碍的，给他一个空间。虽然我也是自闭儿，但是我是初步的自闭儿，希望是说我们给希望有一片天这样子。就是我跟他相处了那么久之后，我就发觉，哎，我们有一些小朋友，其实他看到的东西跟我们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或听到的东西跟我们是不一样的。那他看到的东西其实是那么可怕的，他还害怕的时候，你就不会觉得说你到底在怕什么。你就能够同理他。尽管看世界的角度不同，透过绘画，自闭症孩童能够找到情绪的出发口，画出心中难以用口语表达的故事，也因为振奋改变，他们逐渐变得外向及自信，走出原本孤独的世界，也慢慢找到自我价值。因为像这种特殊生的话，大部分都会都有点被与世隔绝，让他们走出来。慢慢的，我发现他这有很多小孩子都慢慢的变得很有自信。他们这边的孩子跟我们平常的遇到的自闭症的孩子都好像都不太一样，感觉到他们是真的是喜欢像是画画，然后还有这个协会举办的活动。拿起画笔，自闭症患者在图画纸上尽情挥洒。此次艺术季不仅让他们拥有被看见的机会，也让大众明白，即使受口语表达障碍所限制，自闭症患者也能透过艺术创作展现无穷的想象力。记者郭文馨、黄家安、郑承之，台北报道。